师尊，你知道我在地下那3年里是怎么过来的吗？在无间深渊里，3年之中，我每一时每一刻脑子里想的都是师尊。讲师尊为什么这样对我？为什么连一点解释求情的机会都不肯给我？你要我承认，这就是天给我定下的命数。我想了那么久，终于想明白了，天命要么根本就不存在，要么就是该被我践踏在脚底的东西。冰河，别让他压制了你的心神。事情就自爆了！从前种种，今日一并还你。师尊，师尊，你怎么样？师尊，我不要你还我，我只是气不过，我就是气不过你一见我就像见了鬼，跟别人谈笑自若。明明从前只和我这样，你不喜欢我是魔族，我只是怕直接回苍穹山去，你会把我赶出来。我想如果我把幻花宫拿到手，和你一样做正道先手，是不是就能让你高兴？师尊，师尊！即便为师出世，你也不会有任何不测，这一点绝无欺瞒。